午间新闻，我出凯文。新北市中和两岁男童确诊14号傍晚陷入昏迷，抢救6天之后传出今天凌晨过世。市长侯友宜证实了消息，难过的一度哽咽，表示他很自责。不过，男童家长曾经控诉卫生单位互踢皮球，上父亲心情低落的表示，让医院来说明，现在还没有任何的想法，只想要先休息。而侯友宜则是强调，中央的相关规范限制多，必须要快速调整。 领导最难过的消息，就是我们小弟弟离开了人世。 讲到这里，侯友宜哽咽难过，表情相当哀痛。他说的这名新北市两岁男童确诊新冠肺炎，抢救将近6天之后，在19号不幸离世。在我们办案的时候走了，我们尽了全力，过程当中再怎么尽力，没有挽回小弟弟的生命。 我们深感自责。男童父亲上午表示，相关事情就让收治男童的双核医院来说明。现在没有任何想法，只想要先休息。而先前指挥中心公布送医流程，傍晚卫生单位接到讯息，在晚间7点半将男童送医到院。16号开始由双核和台大医院会诊，但最后不幸还是在19号凌晨3点46分离世，病因是新冠病毒感染并发败血症、脑干脑炎。小弟弟的爸爸妈妈。 他们的心情非常的哀痛，我完全可以体会。而当初是男童父亲先确诊，孩子被列为居隔者，却在14号凌晨发烧，傍晚昏迷。家人狂打卫生单位电话，没人接，怒轰踢皮球，也被外界质疑送医流程还可以更简化。在这么多的限制底下，要快速的调整，要重新的做好拟定的方向。 疫情越来越严峻，各项政策都必须以人民健康安全为优先，避免憾事再发生。记者黄晨博新北投报道。